我想今天的鸡翅和果盆，你家那位一定不会拒绝。土豆不要切得太细哦，要不塞进鸡翅里容易断。面衣的配方在屏幕上，喜欢吃辣的可以加点辣椒面。等油温升高了，再下锅炸，炸到像这样表面金黄就可以了。过日子嘛，别说再没有仪式感啦。即使是吃个简单的西瓜，稍微切一切，也可以感觉到你满满的爱。这里肯定就有人说了，直接咬着吃不就好了？哎呀，这样子它吃起来比较方便嘛。辣汁和薯条的完美搭配，再淋上番茄酱，这就是我们网上聊天追剧的标配。快速给你爱的人吃吧。